各位朋友，中国解放军如果武统台湾的时候呢，将会引发九国混战。这可不是这个普通网友的说法，这是美国的顶尖智库做出的推测。自己公开的报告里面一条条列出来了舰艇损失、飞机损失，还有人员伤亡等数字，这可不是随便的这种推测，而是他们反复推演之后写进正式文件里的内容。在这些推演里边，美国一边把战场往别国的门口推，一边又给自己算了一笔惨胜的账，好像只要扛过3周，代价再大也能接受。可问题在于，一旦真的进入了那一步，不只是美军和解放军要付出代价，周边被拉进来的国家一个都不可能置身事外啊。美国的战略与国际研究中心从2023年到2025年围绕台海冲突搞了23次兵棋推演，最近一份报告被翻出来反复的讨论，核心结论很直接，如果台海爆发冲突，至少9个国家会被卷进去，形成中俄朝对阵美国、日本、韩国、菲律宾、印度、越南6国的局面。推演呢，把时间设定到了2026年，没几天了啊。背景是解放军展开对台的军事行动，美国在台湾关系法的框架下出兵介入。报告预测，解放军在3周的战斗中会损失1万人上下，这对解放军是9牛1毛啊！战机155架，大型的舰艇138艘，美国损失也不少，2艘航母外加10到20艘大型的水面战舰沉入海底，美军阵亡3500人左右。参战的日本100多架飞机被打掉，26艘舰艇葬身大海。台湾的军队的伤亡也有3500人，舰艇全部被击沉。按照智库的说法，美国阵营最后能赢，但是是惨胜，赢了战争，输了筹码，台湾也变成了焦土。可问题是，推演归推演，现实中这6国的联军那根本就凑不一桌啊！为什么这么说呢？先看看这个联盟里最积极的那个日本，美国介入台海高度依赖日本本土，尤其是冲绳的军事基地，战机起降、后勤补给、情报中转都离不开日本。这一年日本的防卫预算倒是涨得飞快，2026财年已经突破了9万亿美元9万亿日元，看着架势呢，像是跟着美国一条道走到黑。但是日本宪法第9条里白纸黑字写着呢，永远放弃以国权发动战争，武力威胁作为解决国际争端的手段。就算2015年通过了新安保法案，解禁了集体自卫权，创设了存亡危机事态的条款，但台海冲突到底算不算是日本的存亡危机，本身就争议巨大。到时候日本敢不敢举国这个来玩命，这个还难说这个事儿啊。咱们再来看看韩国，韩国这边的问题更现实，人家的头号威胁是那个三将军在半岛北边不在台海啊。美国的智库兰德公司2024年的一份分析报告说得清楚，只要韩国本土没挨打，韩国绝不会答应台海冲突时动用驻韩美军。韩国的国防部长2025年10月在国会表态也很直接，驻韩美军的首要目的是增强对朝鲜的威慑力，根本没考虑过别的用途。台海这要是打起来，别说驻韩的美军调不调得动，驻韩美军自己的指挥官脑袋里装的第一件事恐怕也是朝鲜那边会不会趁机动起来啊？菲律宾呢？菲律宾倒是离得近吵得欢，但真要事儿上见，那咱就得算笔账了。菲律宾和美国是签有共同防御条约，但条约说的是菲律宾本土遭遇攻击时美军得帮忙，并没有说菲律宾非得跟着美军去打别人啊。而且菲律宾这些年把更多的精力放在南海、台海的事情，对他是属于帮忙啊，不是自家着火呀。
咱们再说越南跟印度，那更是靠不住的那种了。越南在南海跟中国有摩擦，但是在台海问题上不愿意把关系搞僵，两边他都不想得罪啊。这个越南他还敢跟中国呲牙，那中国不趁机那100万大军直接就把他灭了吗？他绝不敢说跟陆上跟中国接壤的这么一个小国啊，跟中国开战，不可能。印度呢，中印边境那块那还有账没算清楚呢。你要让他不远万里的跑去台海帮美国卖命，莫迪政府再糊涂也得算清这笔账值不值当啊。62年的惨败在他心里边现在还像一根刺儿一样了。那中国趁机也就是100万大军把印度灭了，也不是没有可能的呀。你再说中俄朝这头呢，3个国家会不会像推演里假设的那么齐心的抱团呢？俄罗斯打不打是件存疑的事儿。台湾问题本来跟俄罗斯八竿子打不着，但日本和俄罗斯的梁子很深，北方四岛的归属问题争了几十年。如果台海真打起来，美国把兵力往南调动，俄罗斯远东的压力一下就没了。他当然乐意趁这个空档，在日本海做点军事部署啊，搞演习啊，刷刷存在感。然后说俄罗斯会替中国在台海火中取栗，直接出兵帮打美军，就目前两国的关系来说没到那个份上，更可能的是信息共享、空中联合巡航之类的非战斗配合，对吧？因为中国你也没帮着俄罗斯打那个乌克兰嘛，是不是啊？朝鲜的逻辑比俄罗斯还要清楚，台海打起来，美韩肯定会联动。朝鲜不会等美韩把所有的牌摊开再动，他会提前动手，导弹试射，边境增兵，搞战略威慑，目的就是让韩国分心，顾不了台海那边。那既能帮中国分担压力，也能保住自己在半岛的安全。总的来看，俄罗斯与朝鲜更多的是趁势打劫，不是说为盟友两肋插刀。所以所谓的中俄朝联军也就纸面上硬气点，现实中能协调什么程度，只能打个问号。美国的这些高官基本上都是转轮子的大傻子所以说他考虑的这个不靠谱。把两边的牌呢都摊开来，就像一盘残局。美国的6张盟友牌各有心思，自己的大本营又不牢固，中俄朝的连接松散，但互有算计。你看着阵势大，但实际上谁都攒着劲儿了，没人真把自己推到前台去当炮灰。那么智库非要把剧本设计成这样呢，那就是让美国国会掏钱给军工复合体。中国看完了这份报告以后专家说了4个字：天方夜谭。报告里对解放军的限定是怎么设置的？给解放军在推演中设定了弹药不足、命中率低于 15%、2期作战能力相当于2战美军等一系列的苛刻条件。给美军这边设定呢，说台军的抵抗意志坚定，日本积极参战，美军可以用日菲澳所有的基地，解放军发射的导弹100%被拦截，解放军的军舰根本没能力拦截美军的导弹。这么预设出来的输赢，你能当真的看吗？你再看看这个智库在这个报告里提了什么建议啊？美国加大武器的库存，日本、澳大利亚也得跟着多买，台湾更要多囤装备，不然没法打。绕了一大圈，落脚点就是我军火商、国会打钱。真实的情况比推演复杂的多，牌局也真实的多。2026年6月10号，中国的外交部、国防部接连发生针对日本和菲律宾在东台湾岛以东海域擅自搞划界谈判的事做出了回应，用了绝不允许这样很重的措辞，说明中方在台海方向的底线清晰的很，不管美国的兵推怎么推，只要动手就是红线。与此同时呢，解放军东部战区不久前宣布完成了一次大规模的联合演习，演习的内容包括跨海投送、精确打击和对海拦截，涵盖的科目恰恰是智库推演里反复强调的几个关键环节。美国靠兵推理顺剧本，但是现实他不听剧本的呀。这个事儿你摊开来看的话，
兵推和现实世界之间的差距至少隔着3层现实。第一个现实就是各国的肚子里边的小算盘，日本有和平宪法卡着，韩国怕朝鲜趁机开打，菲律宾跟越南不敢把自己跟美国绑到一块儿，谁都留了一手。第二个是现实的实力对比的天平，虽然美国还在纸面上维持着军力优势，但中国这几年在精确制导武器和反介入能力的积累上，已经不需要靠2战美军的水平去打仗了。第三个现实也是最关键的，美国的全球军事霸权已经撑不动这种全面战争的架子了，债务高企，军工生产能力不足然后国会批钱的动力也大不如前。说到底，9国混战的推演就是一张虚张声势的扑克脸，不是一纸真实的所谓的判决书。美国推演中描绘的3对6的极端局面，实际上是用自己恐吓之词吓唬他们自己。摊开来看，俄朝不是中方的战车，6国也不是美军指挥下的提线木偶。台海一旦生变，确实会造成地区性的剧烈的震荡，但远不至于让9个国家和盘托出各自的国运，陪着美国上赌桌。中国的态度自始至终从来没变过，台湾问题是中国的内政，没有任何外来干涉的空间。这份9国混战的报告再怎么推演也改变不了一个事实，棋局的节奏和规则不掌握在美国智库手里边，强行把全世界拖进自己幻想的大战中，只是一厢情愿的地缘政治表演。兵棋推演做的再像，没法替代真实世界决策者们做决定，假想打到最后也打不出一个好下场。大家想一想一旦动手的话，谁敢跟中国玩赌国运啊？那谁就那个屁眼子拔罐子呗，作的紧死得快呗。点个订阅，咱们下集再聊。